这原厂的哦，原厂的去，啊伊即种就是爱倒去哦，啊咖啡的，伊这原厂的吼是咖啡色的。啊，我问讲，哪会无光阳？伊讲来就安尼啊，公司来就安尼啊，所以我嘛毋知。OK， 啊，即摆就是公司，我拢即摆就是全部拢用公司的啦，较袂有，啊，所以来倒去，点起，利用风，哦，啊，起哩同款爱抹油，啊，在弄的时阵哦，咧倒的时阵就慢慢去弄一下，莫甲油拢弄破，要很小心。以前刚开始在学习的时候，拢会定去吐一下，有一甲甲油拢吐一破。所以咧倒一下休息 ，OK， 那都锁紧了，OK， 这有螺丝吼，小细啊有红就好啊，这种的足够长的，这差6 mm 啊，6 mm 它也很细，所以吼这咱咧小可有红就好啊。啊，像这种较粗，你用小可窄啊，这嘛用小可窄啊，有红就好啊，无硬起色。这种螺丝拢有红就好啊。啊，我看过这种的吼，之前听过几啊只，有的这啊4支，这全部超过8支啊，8支啊9支。后来有的拢捌甲，就是拢硬起色，然后落啊，佫不甲落一直落，较久了就捌甲，尤其这阿鲁米亚的，所以有真正好了啦，不用硬锁。啊，有的人会较爱听，伊就摕迄个啥，那个叫什么扭力绑锁，扭力绑锁就咔咔滴滴，咔咔滴滴安尼。有的是电子的，啊，有的是迄啊，我嘛是，我也是有啦，有一只，但是我很少会用，是因为我常在踩这个，所以知道那个力道大概要有多少，自己知道，所以我就很少用那一只。啊，那个如果刚开始在学，如果不知道那个力道，啊要自己 DIY， 建议你买那一只会比较好，因为我刚开始在学机车的时候，我买在学起来也常常把这个螺丝锁断。那个时候10多年前啊，拄咧家己拆起车时，啪断去，啪断去。啊，即摆就袂啊，因为知道这个力道就是从安尼偌济，哦，红啊，落落啊，哦，安尼就差不多啊，就自己知道那个力道。这经验啊，经验累积。啊，无你看迄较早迄老师傅，迄有诶足够改汽车诶，国外啊啥，是咱台湾诶早期诶，迄有诶嘛是无迄活动绑锁嘛，无迄种扭力绑锁啊那一些，嘛是上到遐个。对啊，那个都是因为为什么？因为他们都靠经验累积，到后来都自己都会用。都知影好爱扎偌济啦，所以有个人啥拢螺丝拢袂捌啦，啊交到你的手，共款一个人用，这个人拆几道伊袂捌，啊有啥这人拆几道啊尔就捌去啊，因为他的力道，抓的力道，因为那个是经验累积的力道。OK， 我们赶进去了，这起吼，然后一定要抹油。我这晚上能够抹牛油，就抹牛油、牛油。还有另外抹茶油，一抹牛油，我搁添茶油，比较保险。比较。较袂甲咱滑落去伤响，伤响。现在阮拢会拍鼓啊，哦，啊拍呢，一个独鼓的鼓啊，就土拍起，啊落去就好啦。伊就用一般它的肉，较袂老的。啊，这是光阳的湿式的，阮较会安尼创啊。啊，你若是钢式的，阮就袂啊，因为钢式的你用这无意义啊，因为就无油啊，没有意义。啊，湿式的有意义啊，因为湿式的它会倒油。已经修了鱼的捞出来 ，OK。这个新的，哎，你们看到这个挤压下去，它这个都掉下来，它都会垫片的，红色那个地方，你看，这个就是油道的东西，啊，它劈起来了，上好是这个拢用换掉，啊，有人会买换到了伊就马老，你看这个也弄过来，啊，过来我螺丝给收收，差不多。OK， 这是原本的，哦，啊，这个，搁摕，啊，这是活塞环，啊，这是拢是原厂的活塞环，啊，原厂的活塞，啊，只是他有要求说想要再高一点，然后后来我有拿另外一种车，啊，一样的，啊，他说
台钢那个时候会高一点点，就是会比较高一点点，压缩会比较高一点点，那就这样子。所以我就拿跟它一样的 size， 只是另外一种车，高一点。这个玩枪，这种的吼，旧的甲新的会有公差异，毕竟伊迄磨过啊，或者经验换新，会比较好。就是看这里了，哎呀，这样塞进去，哦，好顺，好，就这样，把这进去。真的有比较高一点，比较高一点点，还没缩紧，就已经快要平了，没办法，压缩会比较高一点，但现在不会出现的了。会不会过一阵子又跑出来？不可能，那个都已经被通气了，那个锅子都敢喷，那多少笑一堆啊，多少吨？较稳当。啊，你讲要抛管吼，有小可抛啊，要头家甲你抛，搁来遮，吼，这嘛有抛，吼，头家有甲你小可用，吼，甲你讲一下。这锅我冇搞，就薄薄的，里面也有，这正反面都有了，正反面都有。拿出来就放进去。OK， 就把它锁起来。你看这有啥物无共你知道？早期吼，这叫放瓦斯啊，你也无放，伊叫泡死，伊叫糜死。即摆原厂也无放，你食个锁起来，人袂甲你做。但是你也家己搁加甲放起来，讲干人来无瓦斯，搁放瓦斯啊。你也本来瓦斯有垫片的物件，你甲摕掉，你话放去，这车吼两公啦，垫片拢无共电啦。原厂也无电，你甲电的甲锁起来，就算你无电，啥拢袂讲话。但是你甲电话来讲，你人无电，你甲电你要创啥？所以这就是足奇怪。早时几啊只有诶拢有迄垫片，你知无？迄垫片薄啊，像这拢无啊。无你伊原厂也无电，你甲锁伊袂安怎？你若原厂的吼有垫片的，你甲电话伊就有人靠背啊。就讲你若无甲电，像这种的这早时有一种滚啊，伊嘛是安尼。但是伊就是有垫片，像这就无垫片啊。也来讲哦，这无电吼安怎？这无电安怎？就是所以它原厂的设计就是设计安怎，咱就袂叫做。你若甲加到，还是甲电，还是讲甲摕掉，有的人就甲你做啊。就我要讲的是讲，就很奇怪，因为有时候像这种的车，有的有垫片，有的没垫片。我有遇过这种车，早期的那个G5、G6，它也跟这个一样，还有上下这个，伊就是垫片，像这个无，就很奇怪。但是伊就是无加油哦，伊嘛是共款，就是油拢伫迄内底，就是甲这拢无关，但是就是垫片。有的有，有的没有，就很奇怪。你若有诶，你无甲放，咱就讲哦，你这毋知咧创啥，咱垫片拢无共电，你安尼锁落哦，这有痕迹，这会变去。你看伊原厂诶来哦。无电哦，你甲锁了，伊拢迄有人就袂甲伊掂，讲哦，这会变形啊啥？伊甲讲哦，无啦，这材是较沉啦，所以这当这毋免啦。这就是足奇怪的所在。我这个锁吼，就是有感觉就好了，有按就好啊。毛内气锁，就是有紧。这种通常你若说要红吼，莫伤红，就是拄刚好红拢袂安怎。这种都不会说螺丝断掉还是怎样，除非是你撒咧后边甲内气锁，是这样的红，我就袂搁锁啊。不然全没有。
无啊油，点者。这吼，到尾了后壁了，一手准有讲红红，吼，这种拢差不多安尼就好了，安尼这样讲。这个吼，真实啊，这个自己 DIY 要自己对好，这个，吼，伊这个点这个坑是向顶管的一条，这是向这边，往我这边，吼，啊这两个是平，这两条都是这个平的，这种引擎都是经验累积的，累积你也要听，你要听这个来做简单的，是经验累积。所以为什么有的人的一样的改法，一样的用东西，有的人用出来的东西品质很好，为什么有的人用出来的哩哩啦啦、266，黑的是经验累积，那这个要记得放进去，这是一个经验的一点，那个是靠经验。有的人哦，说真的，有的人哦，经验累积5年、10年、20年没用。我有遇过，就是本身就是粗，就是做代志较粗啦，较粗。我嘛有遇过，已经做要20年啊，无20几年啊，个做起来品质嘛无讲介好讲真诶，哩哩啦啦，也是有这种的。转这个会动。叫我做到白，不能扔休息。我感觉叫白，新的链条不会咬，尽量白。这间隙可以，这个和博客它里还是有0.04，这个哈旧的，新的，可能拿错，立马去退，然后换一个新的。啊，那个重点，伊这我头有甲看吼，伊这啊像伊原厂的这拢有拍鼓啊，头有甲伊规扭起来，头袂记录音，伊头倒是有说啊，伊内底加规个装包，用拍银色的鼓啊，就代表它这个橡皮，它原厂自己知道也会漏油，所以内底嘛有拍。然后嘛，对来拍，上下来不用拍。这种哦，就是做事情就是这啊，像这种海流的所在啊，我拢会较拍过，较扫过。都是尽量互伊捌安尼。嘛不是讲厚厚安尼啦，厚厚的嘛无好看，就不要用太厚，就薄薄的。就是薄啊，伊会漏就是漏，袂漏你倒入伊内底食内底就袂漏啊。如果它真的还会再漏，那个就是它的缝隙太大了，这就无法度啊。螺丝拢变过啊，尽量来讲是袂漏。OK， 我准备，这里都差不多好了，周边再上就可以上车了。这台等下弄好的时候会发车，重点是没有试车，是因为传动它在龟裂，他说他带皮带过来，所以我就没有要上传动，等他来自己上，因为他本身自己也会导了，有些东西都他自己 DIY 的，就这样。我们只负责引擎给它弄好就好了，其他传动它自己会配。可以上车。目前上车了，周边再装就 OK 了。现在都上车了，安静。生意都自产，他这台哦，反应也蛮快的，我有发现。活塞高一点的车，就是它那个厚度啊，我是给他拿另外一种车，比较一样的啦，一样这个可以用啊。头家是讲较管一组啊，那个弹簧垫说高一点点，它反应很快。
你自己就靠关，然后来讲，哎，你有好钱。我出院了，出院了。给他出院了。安静。